而在大理这边呢，是正化了这个外楼的围墙，而另外呢，在埔里这里则是埔里酒厂有将近20瓮的老酒被正坏了。这是从民国78年存放到现在的老酒，总共20瓮。正坏之后呢，就损失估计将近50万元，让管理员相当心疼。总共差不多有20坛左右，的酒。老酒瓮被6.1的强震震到地面上碎裂一片，一倒就是20瓮，酒都洒在地面上，看的管理员好心疼。酒味很浓，我们就马上冲到3楼来看，结果就这边就已经有酒破掉。管理员还是心有余悸，当时地震一来，他赶紧先往楼下跑，等到地震停时上楼一看，先闻到浓浓酒味，才发现20瓮的老酒都被震到地面上。普通烧酒是2年，陈绍是4年。这个是民国78年放到现在。普利酒厂里总共有7000瓮的老酒，从民国78年存放至今，一瓮27公升，市价大约25000到3万。因为地震一次震破了20瓮，损失至少50万。酒椅那时候破的都全部水沟里面都是酒了。普利酒厂经历921时，酒厂里头的酒往外流，整个水沟几乎都是酒。2000年又遇上大火，酒厂关闭重建，没想到浴火重生后，如今又遇上了6.1的强震，让管理员心疼又无奈。中央新闻联播编辑陈南投采访报道。